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， 帕斯里拉加的门徒，也是教会同工。我感恩这一次可以跟牧师去到印尼美丹 GBI 教会。GA 18周年的主题讲到成为大国，祝福万民。当我踏进 GBI 教会时，我感到震惊，因为 GBI 教会的整体规模真的可说是大国的教会。与他们相处的三天里，其中最触动我的是他们对客人的热情款待，无论是机场接送或住宿饮食都非常细心，让我感觉好像回到家。从他们热情款待可以看出他们真的活出耶稣的生命。他们外在穿着的体面到内心的温柔，都让我感觉到很温馨，很被关心。我是一个内向与害怕建立关系的人，由于曾经在关系上受伤，导致我内心抗拒与人建立关系，也对人也没有热情和兴趣。大多数时间里，我都一个人躲进山洞，拒绝别人的靠近，免得受伤。GBI教会对人的热情让我大开眼界，深深体会要成为大国的领袖，首先要活出耶稣的生命，那就是爱神爱人。在这一趟旅程里，亲眼看见他们如何活出这样的生命。接待我们的主要的是他们职场领袖，我很惊讶他们可以如此紧紧跟随教会，愿意付出代价请假来接待和陪伴我们。我想这是因为他们真的很爱神和敬畏神。之前的我认为大教会会因为人多而难以沟通，但从他们团队之间的沟通和配搭，让我看到他们是彼此合一和谦卑的。最主要的是他们都以牧师领袖的榜样和丰富为标准。原来只要谦卑跟随，彼此合一，再大的教会都有很好的沟通。GBI教会的弟兄姐妹谦卑的生命给我设立了学习的榜样，特别是巴马牧师的谦卑生命。在一场祷告会里，巴马牧师上台祷告，他开口的第一句祷告就是感恩我们的牧师带着团队拜访他们。接着他为马来西亚祷告，最后为印尼祷告。他的举动很感动我，也让我觉得很亏欠马来西亚，因为身为马来西亚人，我并没有为着马来西亚祷告，可是巴马牧师却如此谦卑，以客人的需要为先，以自己的需要为次，带着教会为着马来西亚祷告。更让我震惊的是，隔天的三堂主日崇拜里，其他的领袖居然复制牧师的祷告，同样带下同样的恩膏。这让我看见紧紧跟随领袖服侍一样有恩膏。经过这次旅程，我觉得我需要学习更多与人连接。我身为教会的同工，我的声量也要跟着教会一起的提升。就像牧师说的，我们是大户人家，需要有大户人家的生命。我需要学习对人更慷慨更热情，同时我也需要活出更谦卑温柔的生命。定义要紧紧地跟随领袖和神。感谢神启发我，一切荣耀归给神。